欢迎各位小朋友们来参加今天的线上植物学。我们先一起来念我们植物学经典的主题。我们一起来，一二三，我喜爱神的话。Oh yes， 我们再来念一次，我喜爱神的话。Oh yes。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念这一段经文，来宣召。这律法书不可离开你的口，总要昼夜思想，好使你谨守遵行这书上所写的一切话，如此你的道路就可以亨通，凡事顺利。约书亚记一章八。现在我们就一起来做一个开始祷告，请小朋友们一起合上双手，闭上眼睛，我们同心祷告。亲爱的天父，感谢你的看顾与保守，让我这个星期仍然能够参加线上主日学。主啊，求你赦免我犯的罪，让我能学习做一个讨神你喜悦的孩子。恳求主你赐给我有智慧，在今天上课的时候专心学习你的话语。祷告是奉靠我主耶稣基督圣名求的，阿们。现在是赞美时光，就让我们以一颗喜乐的心来赞美我们的上帝。求主赐给我们一颗谦卑的心，我们来唱我要见到你。耶稣，你是我喜乐的泉源，耶稣，你是我心所渴慕，耶稣，你是我生命感谢。
我们现在就一起来复习一下上个星期我们所学习的金句，我们一起来诵读以下这一段的经文：不可妄称耶和华你上帝的名，因为妄称耶和华名的，耶和华必不以他为无罪。出埃及记20:7。大家主日平安，今天老师要和大家分享一个关于生命的改变过程，那就是毛毛虫如何变成蝴蝶。蝴蝶的生命周期一般有9个月，但并不是所有的时间都以漂亮的蝴蝶形状存在着，它的成长过程是一个循环，这循环就是从卵变毛虫，变蛹，变蝴蝶，然后又从卵，就是这样的一直循环。一般来说，这循环首先是从一个小小的卵开始，这些卵通常是浮着在一些植物的叶子背面，卵产下后3到6天就可孵化成为毛毛虫。刚孵出来的幼虫非常小，小的我们用眼睛很难发现，但毛毛虫出生后就拼命的吃，它生长很快，一周内就会比它刚出生的时大100倍。毛毛虫一生需要蜕皮5次，每次蜕皮后都比原来的长大好多。等到毛毛虫长大后，它就会离开树叶，找一个安全的地方，吊挂成字母 J 形状的结茧，茧里面的东西叫蛹。蛹一般有3公分多长，不同种类的蝴蝶有不同颜色的茧，有些茧是透明的，我们可以看到蛹在茧里面慢慢的变了颜色。经过9到14天，蛹在茧里面变成了蝴蝶，开始从茧里面转出来。蝴蝶刚从茧里面出来的时候，翅膀是刺的，很软，但1小时后就可以飞行了。这样毛毛虫就蜕变成了美丽的蝴蝶，完成了生命的一次循环。小朋友们，当你要别人留心听你讲话时，你会做些什么事或者说些什么话呢？我们有许多方法让别人听我们认为重要的信息。在今天的圣经故事里，神要向一个人传出一个重要的信息。现在让我们看神怎样叫那个人留心听他说话。今天的教学经文取自《使徒行传》8:1-3、9:1-22。自从耶稣从死里复活，又回到天上去后，很多住在耶路撒冷的人就相信耶稣是神的儿子，成为他的信徒。但是，那时候做一个基督徒，真是一件不容易的事啊。特别是那个叫做扫罗的人，常常带给耶路撒冷的信徒麻烦和危险。扫罗是犹太人，从小便学习遵行神的律法。扫罗学习有关神和他的律法，知道神有一个特别的应许，那就是神答应差派弥赛亚来，他就是救主，使世人的罪得着赦免。扫罗像很多犹太人一样，希望弥赛亚快点来临。有一天，扫罗听见有些人说，神已经实现他的应许，他们又说，耶稣就是神答应差来的那位弥赛亚，但
扫罗并不相信那些人所说的话，他不接受耶稣是救主。假如耶稣是神要差来的弥赛亚，那么他的门徒所传讲的就是错误的信息，就应该阻止他们。有一天，在耶路撒冷的一些人不满有关耶稣的言论，他们抓了一名叫史提凡的信徒，把他推到城外。当时扫罗看着那帮愤怒的人，用石头打死史提凡，他为着他们这样做而高兴，也决定要尽他所能阻止人将耶稣是救主这个消息传开去。真的，扫罗并没有浪费时间，他从一家走到另一家，将相信耶稣的人抓到牢里去。他认为自己做得对，才不管他这样做会不会叫被捕的人感到害怕，甚至受到伤害。虽然扫罗越来越努力去阻止信徒传讲有关耶稣的事，使不少信徒被捕下监，受审问，被定罪，然而有关耶稣的好消息仍然不断地传开去，更多的人相信耶稣就是救主，成为神家里的一个成员。同时，耶路撒冷的信徒受到迫害，便逃到别的城市去，在那里他们也把有关耶稣的事传开。因此，不但在耶路撒冷有相信耶稣的人，在其他的城市也有人愿意相信耶稣。就像大马士这个大而重要的城市，不少相信耶稣的人都逃到那里。扫罗听到有关大马士新教会的事，非常愤怒，因为他知道大马士是商队常常要经过的地方，如果新的教会在那里发展起来，就很难制止。于是扫罗就去见耶路撒冷的大祭司，对他说，请发信给大马士各犹太会堂。原来扫罗是想拿着大祭司发出的信到大马士去抓捕那些信耶稣的人，把他们带回耶路撒冷的监牢里。大祭司就把信交给了扫罗，扫罗和他的助手立刻启程往大马士去。这旅程差不多要花一个星期，在快要到达时候，发生了一件奇妙的事。这件事把扫罗整个人都改变了。在路上，突然有一道光从天上发出来，四面照射着扫罗，他惊慌地扑倒在地上，眼睛看不见东西。接着，扫罗听见有声音对他说话，扫罗，扫罗，你为什么要迫害我？原来那声音问扫罗为什么他要迫害他的事。扫罗从来没有听过这样伤心的声音。先生，你是谁呀？扫罗颤抖地问道。我就是你所迫害的耶稣，那声音回答他。起来，进城里去等候，有人会告诉你该做的事。之后，那光消失了，也听不见那声音了。与扫罗同行的人只听到有声音，却不知道说的是什么话。对于他们，这一天没有什么特别，但对扫罗来说，却发生了很大的改变。现在，扫罗知道耶稣真的是神的儿子，他愿意相信他，服从他。扫罗站起来，想睁开眼睛，但眼前只是一片漆黑，他的助手便扶他走路。到了大马士，扫罗的朋友带他到家里住。以后的三天，
扫罗仍然看不见东西。在大马色的另一所房子里，一个名叫亚拿尼亚的基督徒得了异象，就是他做了一个很特别的梦。亚拿尼亚，主在梦中对他说话，去找扫罗，为他祷告，使他又能看见。亚拿尼亚不相信他的耳朵，扫罗一向是信徒的敌人，现在他来大马色是要抓拿他们。主怎么会叫我去探望他呢？你只管去吧，主回答说，我已经拣选扫罗为我做一件重要的工作，就是把有关我的好消息向更多人传讲。虽然亚拿尼亚仍然感到惧怕，但他愿意听从主的吩咐，到扫罗所住的屋子去。亚拿尼亚对扫罗说，耶稣差我来，叫你能看见，并且得到圣灵与你同在。然后他把手按在扫罗身上，扫罗的眼睛就有鱼鳞似的东西掉了下来，他就能看见东西。虽然亚拿尼亚仍然感到惧怕，但他愿意听从主的吩咐，到扫罗所住的屋子去。亚拿尼亚对扫罗说，耶稣差我来，叫你能看见，并且得到圣灵与你同在。然后他把手按在扫罗身上，扫罗的眼睛就有鱼鳞似的东西掉了下来，他就能看见东西。于是扫罗悔改，承认他以前所做的错事，表示他相信耶稣是救主，并接受了洗礼。扫罗改变的消息传遍了大马色，在那里扫罗不再是去抓拿信耶稣的人，而是向人传讲耶稣是神的儿子。每个听见他讲论的人都很惊奇。圣经说，扫罗向很多人证明耶稣就是神答应给他们的弥赛亚，是他们的救主。今天的圣经故事告诉我们，神在扫罗身上所行的奇妙改变。神改变了扫罗，使他由耶稣的敌人变成了耶稣的朋友。小朋友，你们说说看，扫罗在信主前后的改变。扫罗信主后，他做些什么事情来证明他是基督徒？是的，他受洗了。然后他到各个会堂传讲耶稣是弥赛亚，是救主。如果你是大马色的一个信徒，你看见扫罗的改变，会有什么想法？当扫罗决定相信耶稣时，他便成为神家里的一份子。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做出这个决定。神已经向我们表示他的爱，他让我们选择接受他，还是拒绝他的爱。如果你们愿意知道更多有关成为基督徒的事，可以找你们的爸爸妈妈，或者是家里的长辈，或者现在是京剧背诵。凡认耶稣为神儿子的，神就住在他里面，他也住在神里面。约翰一书四章十五节。我们再来一遍，凡认耶稣为神儿子的，神就住在他里面，他也住在神里面。约翰一书四章十五节。这经句说明，当人相信耶稣是神儿子时，神就与这人在一起，使他成为神家里的一份子。小朋友们，记得要完成线上习题作业哦。2021宣教奉献，疫情依然，使命依然，施比受更为有福。
以金钱奉献来支持宣教事工，为神的国尽一份力，让我们每个人都认识爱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主日学将以两种方式，方式一，自制创意奉献罐为宣教存款，日后交上。方式二，扫描主日学沙拉瓦佩进行宣教奉献，并把收据私下发给老师作为财政记录。没有通知的奉献一律归为主日学奉献。淮安主日学线上奉献，感谢家长们一路对主日学事工的支持，愿神赐福于你们。这一次圣经目录游戏需要小朋友们注意圣经目录歌里的图片和圣经目录的字来配一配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